大家好，路啊！三哥想起的地方，到了老师美丽的家乡，传承之中，来到我们这种必吃的美食，兔儿面，走，Let's go！哇，你想吃龙巴了，以后很能吃了。要的哇！是吧？这儿2个3两，双杀，兔儿噻。哎呦，一路这一瓶冰啤酒，咽下去啊！哦，天天都有。双盘儿整起走哦。我想吃个兔儿肉，香。要抓油。最近呢，有很多外地朋友来我们自助哈，需要吃我们自助特色兔儿面，有条件的呢整个双勺。双手吃了安逸很。再一点条件的呢，配点这个就巴适。这个8米是对那些还有人知道吗？嘿，碗里底下那么多肉，成你了。哎呦，难说。放进去嘛。上锅了。哎，老板，多少钱？吃饱了，好走，拜拜。